用擀面杖给它擀成视频中这样大的，厚薄均匀的面皮，再用一个圆形的模具按压出很多饺子皮的形状，一张面皮能出几十张饺子皮，很方便。余下的废皮我们也可以做面片汤，暖胃营养，一点都不浪费。饺子皮好了，我们准备包了。我们从冰箱取出西红柿鸡蛋馅儿，看馅料均匀，没有出汤，我们开始包吧。把每个饺子身皮都包好后，锅中烧水，下入饺子。水开，滚两次凉水。因为西红柿本身都是炒过的，只要我们看到饺子皮熟了，我们就可以捞出饺子了。夏天天气热，胃口不佳时吃些西红柿饺子，清淡爽口，消暑开胃，非常值得家人收藏安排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就点赞收藏关注我吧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